1分钟学习3种电焊焊接下料技巧，秒变大神。还在这样在墙上固定圆管，难怪架子晃得要命。我们圆管拐角处开孔，打入膨胀螺丝，直接锁紧圆管与墙体，不留一点缝隙。不用电焊，不用绞码，对接之后横向纵向受力都够用。这种铁艺小桌桌腿不用点不用焊，新手也能在家做。方管裁切一半留一半，就能轻松折弯，折弯的距离就是方管的宽度，这样可以保证桌腿的插入不用一点焊接也能牢固稳定。方管斜角拼接角铁很头疼，宽度不同漏大缝，根据角铁宽度，我们在方管上开粗匹配的槽口，使角铁吻合扣压，严丝合缝。我们做斜撑、棚架斜梁都能用得到，轻松掌握。